上一滴血，打呀，怕什么玩意儿了呢？那小法师咋的呀？那小法师啊，一个破小法师辅助还装上杯了，啊呸，还装杯啊？好、啊。推咬，好的，行 ，A， 推 A， 哎呦，痛痛痛痛痛！抠我，把那广告的刷屏的封一下。点的可以，哎，我这 E 怎么不是智能施法呀，我靠，哎呀，这小法师还带着传送呢，没关系，他俩不敢上，我也没法上，其实他有加血，往后走一走啊，敢过来就死。上上比较难杀呀，确实不太好打了哈，走吧。给你个 W 溜，这里头有没有眼儿啊？异动，算了，我也回家吧，不是那么很好杀呀。但好像这一波兵女警出来得收，我还是收了吧。先收兵，一闪现 WQ 起飞降落。A 咬 ，A 推，再 A， 他俩秒不了什么人，最多晕一晕女警，就半管血，他撑死回家。嗯，我看我先出点啥呢，我先来个发电机吧，把这换成扫描，我们不需要眼儿。
没有翼的蜘蛛，那他不往我翼上撞，我能咋整啊？那没办法呀。你能不能翼得着，完全取决于别人到底配不配合你。他不配合，那我也没办法。我直接跳弹下来 ，W Q E， 咬，起飞降落。这边的红应该刷了，梦魇打野是吧？看一眼啊，打个针眼。我们在这小蹲一波啊，小蹲一波，别着急出来，等女警推线，女警现在升六了，直接咬着小法师拿下，小黄毛要来了。嗯，但没办法，右边他没有小兵，你这怎么整？他推的有点慢，可以打，等我来。推 ，W E 咬，起飞降落咬，咬，推，致命点炎。这小黄毛确实是行，点炎点不着，差。完了，给我飞了！你咋不飞那女警呢？ADC 是不好飞还是怎么回事？杀蜘蛛，左边看看有没有跳弹，有跳弹下来把小黄毛杀了，拿下，这俩人全得死。扫一下没有眼全死，来直接 EWQ 咬点炎杀小黄毛，这是要塔不要命了呀。杀啊 ！W Q 咬，起飞降落，小法师这都敢传送，我是没想到的。我们在这等一手小黄毛，当然小黄毛可能有可能会知道我在里边啊，不过我有闪现，闪现 A。浪费一手闪现，我们可以继续在这里等一下这小法师，当然这一波是有点装逼了，快点跑啊，他升了，他要没升六我可以试一试，我躲他俩技能，他升了就不好杀了，我们快跑。
先来个美甲的窃魂卷，不得了，一会儿再说吧。把皮还出了。K 头啊，那女警狙的时候我不到啊，她也没说她要狙啊，她也不早说，她要早说，你说这有眼儿是有眼儿，但你也不至于狂成这个样子呀。那不狙那小法呢？我本来想预判一下这个小黄毛E的位置，但这个小黄毛啊，我说实话，啊，哎呦我，好狙 ，nice， 走位有点好，这个小黄毛。兄弟只能说是尽力了啊，尽力而为吧。这火蓝来了，我们是没有预料到的。你别让我遇到你啊，这位置有眼儿，我们把这眼儿给它排了。假装走了，其实不然。这小黄毛好骚啊！你好骚啊你呀、啊！你骚什么东西你？你骚！我操你猴子的！啊！真骚啊！这小黄毛。我要美甲窃魂卷了，点眼点不着，我都强打他一下我才能打到他，我点眼我都没想套一开始。哎呦我奥纳夫十一级，不过小法师值钱了，这是一个好消息啊。今天不杀小黄毛，我誓不为人。推，点炎 W， 你再 E 来，我看你往哪 E。贴脸我都不放 E， 我怕空，我不 E 了。推线来。我的 E 为啥没好啊？我 E 没好，亏了，我美甲窃魂卷没了。哇，这卢仙可以啊，卢仙收集者，卢仙给我杀石头人，是不是以为自己无敌了？石头人，我这大蜘蛛在这一站，这怎么能空了呢？我就操了，
我闪现也摁了，咋没又没出来？哎呀，玩的真闹心，是不是鼠标有问题？是不是键盘有问题？到底是鼠标的问题还是键盘的问题？应该是键盘的问题。键盘有问题。刚我绝对摁闪现没出来，我也不知道因为什么，找着石头人了，杀石头人了。小龙你们打，我就杀着石头人。你死定了，一打不灵，推石头人是吧？石头人大我是吧？小法师变蜘蛛，这小法师我会塔下回城的，直接一起来给他杀了。一打反流，推点炎走位，走位咬死。十二层美甲窃魂卷 W 推一咬。来，野区我在。嗯，我打行，看看石头人过不过来啊。看看这石头人他过不过来。这他敢上？是不是以为自己无敌了？石头人，你有虚区吗？你，啊？你的虚区在哪里？打个鸡。这把打完下播了，兄弟们，核酸检测去了，我都检一遍了，又让我检一遍，我也不知道检两遍干啥。你是我就害怕我们有病，你知道吧？出去他们排队，他们也不站一米，他们那些人都贴着搁那排队，也不知道谁起的头，你知道吧？我怕我一出去再给我整病了。回家了，下播了，这把打完走了。来一个枯萎宝珠，不对，我们这把先出一个这个女妖面纱。你看我直播传染不？传染老害怕了，传染啊！我跟你说，赶紧拔网线，赶紧把家里的网线全拔了，电也给它关了，要不然就顺着线就传染你了。我跟你说，石头人是不是觉得自己无敌了？石头人怎么的？石头人无敌了是吧？石头人，对不起啊！别！我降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给我围住他们！你俩也不行啊！你俩纯弟弟呀！我这一看呢，推咬点炎快跑！啊！哎呦！野航！
小黄毛，哎，回家，想刮死我，开玩笑。这不行了，这反应，以前这小黄毛出手那大招都没出手的时候我就应该E了，以前这现在这反应都不行了，来吧，打破留一抠咬，咱们复个E啊，石头人是不是有大一打法溜炸，别急啊，在这等一下，这波我们能一打三，注意看兄弟们，先插个眼来，从后边掏小黄毛，一打法溜扣咬起飞，有恐惧了没关系，马上降落咬 A， 哎，死特别，哎哎哎哎，别推！火蓝是吧？火蓝！哎呦我，你给我死！咬！说了一打三，为什么要野我？小法师推，回家出个女妖，女妖出完我们出法穿棒，哦，原来这蜘蛛切换形态就给移动速度，吸地呢，多少吸地呀，没吸地呀，啊，这什么东西，这是原来是石头营，我看谁敢往野区里边进啊，我看谁，太好了，溜了溜了，你们五个人抓我，石头人还有大的情况下让我给跑了，你干啥呢，你想一血前耻啊，那能行吗，哎呦我小法师，这个阴鬼真是阴呐，太阴了，哎，为什么这风龙感觉每个人跑的都很快了呢，这也不加移动速度啊，平时这鳄鱼为啥移动速度420多呀，这个鳄鱼为啥移动速度426呢，风龙龙魂加移动速度吗，就是平时不动的时候，不是不动啊，
加10%移速没有啊？风龙龙魂不是加10%那个技能冷却吗？结个账啊！